大家好，这两天蒙面哥老是调侃我跟三叔，大公鸡都准备好了，就是没有甲鱼，整天拿只大公鸡去我们那里转啊转的。今天出来整只甲鱼，把他那只大公鸡给炖了。在哪里钓上甲鱼，就继续来哪里钓。我们看一下这个地方的地形，上边这里是一个沙滩，下边这里是一个小鱼塘，那个石头下边是一个暗洞。那天开钓的时候，发现这个鱼塘里边小鱼非常的少，所以呢，我觉得这个地方肯定不止一只甲鱼。别的不多扯，直接开搞。甲鱼喜欢吃福寿螺，捡了5、6斤福寿螺过来，边打窝边钓。先打个2斤黄螺下去，来了。搞上条糖刺，大家要不要？要。再打点螺丝下去。我就不信不出来。收了收了。守了好久啊！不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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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！上岸。也不大，跟那天那条差不多。过来。好的。哎呦！拿了，我拿抄网。啊，没有抄网搞不定。拿下！
甲鱼又一只，蒙面哥这只老母鸡吃定了。鱼呀！断线了。刚才那是钓鱼吗？没动啊，反正包壳的都是大货。这次收获了2条糖刺，1只甲鱼，蒙面哥这只老公鸡吃定了。好了，回去了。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一期视频甲鱼炖老母鸡见。